大家好，我是 Cibi， 今天要跟大家说的是减压 De-stress。 其实这个话题是非常重要的，因为一个人的压力太大，你的免疫能力会下降，然后呢无论发生什么事情就没有能力去抵抗了，所以 De-stress 是非常重要的。压力到底是什么来的呢？其实是一个心理学和生物学的一个名词，意思是指人类或者动物面对情绪上或者身体上遇到有形或者无形的威胁的时候，没有办法正常回应的感受状态，就是压力。而这个名词你知道吗？历史只有100年而已，只有1920年开始才有 stress 这个名词出来。好吧，我们开始说一说如何 distress， 因为呢 stress 跟细菌一样无处不在，我们不能够完全把它们碰不了，只能够提高自己的能力。好吧，我答应你，只要你做我说的下一个活动，你的减压能力一定会增高。好吧，我们开始了。首先请你们坐好，留意一下你身边这个环境，有没有见到红色的东西？好，那我现在给你10秒钟的时间把它们全部记下来，记得越多奖品越大。好吧，我们开始咯。 10 9 8 7 6 5 4 3 2 1 0。 好的，请你们闭上眼睛，答中有奖。请你们帮刚才把你的环境里面找到所有黄色的列出来。哎，不准开眼睛，把它关起来。对，我是说黄色的。刚才你们的环境里面把所有黄色的列出来。好好好，我听到了，你们在生我的气，因为刚才我说了红色。好吧好吧，你们把眼睛睁开，我们讨论一下这个视线啊。你们觉得你现在在环境里面看一看，你有没有看到更多黄色的呢？对，的确是多过刚才你闭眼睛的时候。其实这个世界就是这样子的，你关注的事情就会越变越大。 Whatever you focus will expand。然后你不关注的东西放在你眼前都也许看不见。其实人生也是这样子的，你只要越关注事情会变得越大。那当你遇到压力的时候怎么办呢？因为压力这个事情随时随地都有可能发生，有可能是你的邻居，有可能是你的配偶，有可能你觉得你没有配偶，有可能觉得你公司的事情、上司的事情、客人的事情，有可能是自己 self-induced stress。 对， self-induced stress 是另外一种。那当我们遇到令你不开心或者有压力的时候，这是我给你们的3个小建议。第一， acknowledge it， 就是说承认它。 acknowledge it， oh that's stress， 首先承认。然后第二，跟他说 talk to it， 跟他说，哎，你是 stress 压力，但是我不害怕，我知道怎么应对。然后第三， refocus， 改变关注的地方，问更好的问题。 How can I solve this problem？ 我如何解决这个问题？ What's the best way to solve this problem？ 什么方法是最佳的方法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你的脑子在你问这些问题的时候慢慢的就会有答案。好的，祝福大家在流感期间提高自己的免疫能力。好，那提高你的应对能力。